11点。嗯。我在上面听着呼呼。看手机看手机。你这觉睡得忒他妈呀！你这远也动点呀。这是你看门的好。开门的我也看上了。这我要看实体店儿，咱都这个坐姿看门去啊？要实体店儿这还叫人这个坐姿，那谁还敢进门啊？在上面听我大呼吧。看我在上面我剪视频的，我听着他呼噜呼噜，不对呀，这个天不能睡觉啊，才11点。我给加好了的。哦，直接给你加好了的还。啊？还直接给加好了的。加好了，给他说了加好啊。我寻思着你到那先等，再给你加，你没给人钱又刚才都。哎呀，两个火烧的这30、40的，干嘛整？人家忙了，人家顾不得，人家不给你留。来，拿了。好嘞。啊。俺怎么打电话说不让你做饭了？啊，我那都开空头了，下来了。走的早啊？哦。我说等一下天上没回来了。啊。啊，好香啊！心儿。啊，还没回来？回来了。没有。我到杯子里搞汽水喝。没忘回来。家来他俩回来打球来。我要饭去了。这个，这不是吃的。啊？别吃好了，我回来看得到我。我一会儿跟你家来多蹭上毛呀。没有这样买酱啊？这别发好几次哈。我上看影视去。一样。我炒个茄子。这个就不用吃菜了，不用炒菜了，都加肉的啊。你还够了。我把那我给。我这张罗。开空调了，哎。提前把空调都开开了。啊，送的啊，有送的。这是串儿。这上有吗？你哪里边去？有事儿。就是这个公共钱的还。对。他给你捣鼓被窝的那个卡。哦。那啊。那不能花了。做羊绒被的。那这出个小碗儿小外套儿。哦，那行行。啊。这个是好面。不是纯棉的，纯棉的德龙的是松软面料，咱都是纯棉的这个。这个好哎，你这个你的牌子吧，咱把那牌子啊，咱彩虹牌子，有牌子。咱什么？彩虹。咱是彩虹嘛，不是硬彩虹。是啊。不是。有点吃辣椒对吧？不行。你哪玩去？白天。在停车那。那去呀？有换地方了，你这。那个是在哪个地方？有这吗？这个啥也不带。啥不带？哦，都上那去了。啊。好。那还有成玩的地方啥？那头一看那有数量的。哦。南边是红，我红的我的。哪儿在辣椒？这想不出来啊。里边应该有，你可以摆个。不是。能露出来的。是吧？我整。你要喝酒的哈。